那我们来看这台 Olympus Trip 35啊，那这台的话啊，我看一下它快门正常可动，好，然后有一点使用痕迹哦，那前后啊，大家看一下，这边有点，然后漆有点掉落啊，漆有点掉落啊，然后有一些使用的一些痕迹哦，大家看一下哈，有一些使用的痕迹哦，那上方的这个部分，上方的部分。啊，这边有个这个相机的这个手拉绳，啊，可以看一下底片室，底片室的部分，我们来看一下，它这快门，快门，正常可动，快门转盘也正常，好，那这台就这个快门啊，这可以动可是有一些就是使用的这个使用的痕迹有一些那完美主义者你就看看就好那不介意的朋友那你再来加标谢谢。